我是林淑芬，这就是我这三年来日常生活的一部分。躲债，想办法还债。现在就是要给我还钱！没有这个人。闭嘴！三个女人合力恶整渣男，把他打到鼻青脸肿，弄他。今晚九点，东森戏剧40台，罗琳雅、塑身衣姐妹们追吧。